舆情实验室的粉丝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君子盟中人，君子盟天团，我们好有默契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井柏然，我饰演的角色叫蓝爵。大家好，我是洪瑶，我饰演的角色是王艳。大家好，我是孙威龙，在剧里饰演张平。大家好，我是郭成，在剧里饰演陈愁。嗯，威龙三月二十五，威龙白羊座，对，四幺九，白羊座，你们四幺九，白羊座，你背过，你肯定是背的。然后洪瑶是三幺九，这太鸡贼了，太鸡贼了，功课太足了。我知道我跟威龙是双鱼座，三幺二五，白羊座，他不是白羊，白羊，他是白羊，没错。是吗？都憨憨的吧，都憨憨的吧，都很帅，都很帅，都很帅。内在都很火热，对，对，很热情嘛，对吧？打出了另外三位微博头像，真是一臂魔法。我觉得三位的微博头像都很帅。那你模仿一下他帅气。我没他们帅，我模仿不出来。都是脸吧，大头。啊，对，他张我也是角色，我是角色，金格的是我是具体。来，我觉得可以。他们是在后面是吧？啊，对对，你也是你们模仿的来的，来，轻松。哎呀，好像我真反了。唱出其中场景，在自己能跟上线的节奏开启。你只有三个人。你也有吧？我拿了个，你不是出了个单曲吗？没有，是他戏。嗯，那个是吃，那个是新的。哎，吃草啊！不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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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是单个单独付费。解锁歌曲，请至远。我们就还是，我们最近都比较关注那个《牛肉小吃》。对。我们一起合唱一下，一起合唱啊！嗯，好。牛儿醒了要吃草，那边的草儿非常好。嗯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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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圈了，圈是人家作品出圈了，我这个就是那就只是偏北，就比较吃亏。富人对方的穿搭途径，这个太容易了，应该。哦，这是平生活中的呀，我也是剧里的呢。完啊！啊，这个就不太用的比较多。哦，我记得这个是威龙，对，我看过他朋友圈发过这组，对。对这个是挺棒的，对吧？这个信息是郭对，这是我，对我。这个是朋友。啊，这整个这是你吧？包包的这个。这个是郭成吗？这个是宋威龙。不是。这是宋威龙。这不是宋威龙吗？这不是。那完了。这多宋威龙啊！这又是你。啊，这个是我。是你。啊，这不是我呀。难道是洪瑶吗？这是我，这是我，好不好？这是我拍戏的时候，实在困得不行了，就找了一个角落在睡觉。我以为在拍杂志，在拍杂志，我以为在拍杂志，睡觉好做作呀！摆拍，睡觉不能摆拍。我真的就这样睡的。这个也挺做作的，对。这个不是我，这是他，这是随便，随便拿，随便一摆是吧？没有随便一站嘛。哇，这个童年照片，这个是我，这是你啊？这都笑成啥样了？这还认不出来？对，景哥，这个也是你，这也是景哥，这不是我，啊，这是我，这个是你啊，这我，为什么你没有脸的时候那么时尚？对，看来啊，这是能说的吗？可能我脸不是那个单品呗。你们互相评一下对方的时尚鉴赏力怎么样？这个很时尚，对，要论时尚表现力，对，我还是从小就会摆 pose， 还是景哥，对，还是景哥，还得是景哥。五班十人挑战，好的，这是我，这是我。我先猜出来，对，这是他，对，宋威龙，我，对，我这是你自己不能抢答你自己的，对，我还比你快呢，来，一二三，
胡杨。胡杨，我先说的。不用猜了。郭晨，郭晨，郭晨，郭晨。第一集，第一集，一节蓝脚出场，在面摊十分钟左右吧，在面摊嗯。就是那个怼死嘛，对，尬聊，因为穷，尬聊，啊，因为穷，孤儿。如果你是那个的话，我就绷不住了。我的那个真的很好笑。这是我啊，我记得这个，这不好笑吗？这我看过，我也看过。你当时慌吗？没慌。很丢脸，太丢脸了。要是你，我就不会再打了。这是杆的问题。还得来一个，可努力了。等会儿还没来呢，我已经想象到了。啊！这气泡衣是怎么来的？这是你几岁的时候？这是去年。来公开处刑一下，不能。这个没有那个什么。这，你看这面，这是在收工的路上。你的脚呢？我觉得好像那个广场舞，这个就是广场舞，好会啊！你们互相评一下，这个谁最搞笑？说实话，还是我觉得台球桌那个，台球桌那个丢，真的很丢脸，我觉得。经典，我算是没憋住，那个真的有点憋不住，唯一一个憋不住的。金宝这样被公开处刑，当时看到这个的时候有没有特别顺？我也觉得挺搞笑。现在已经所有人都挺多的，对，反正你们也没记嘛。对，有营养的肯定是我。那我们就当是警保得分最高了，那你当然得夸一夸，然后最是不是警保最高？不，我们那个得公正。今日，既然诸位对本官有所质疑，为保公正，傅大理寺接受调查。好了，是您公正，是你。我们积累一下，感觉警保。感觉我不接受感觉，应该是他，对，一定是你。一定是，要含蓄，花十秒吗？一人十秒嘛，对，还是一起，别抢，一人十秒，都有机会，一人十秒，公平，都有机会。我怎么感觉三个人都不太愿意夸？愿意夸，当然愿意夸。那我先开始吧。景宝你真帅，景宝你真高，景宝你真白。你为什么要嗨一下？我都知道你。演戏又好，又认真，然后性格开朗。然后很真诚，什么样？认我认，你赶紧了。不算，帅，然后时尚感很强嘛，然后你说的别人就是别人都知道，就是给我送零食，送水，对弟弟特别照顾，真的。我是很真诚的，只是我长得不真诚，长得不真诚是吧？没有啊，景哥就真的很好。行，我觉得景哥很专业，首先对拍戏也很，这有点官方，拍戏很专业。这我说完了。不，我特别记得寒冷的夜晚，我们有煮红酒，还有麻辣烫那天，对，那个真的是全组我们在象山点不到外卖的地方，然后送来了温暖，对，吃得很开心那天晚上，对，所以景哥就是很会照顾人，对，景哥请的，什么呀？你别一起，对，威龙跟景哥一起请的，希望大家多多看我们的君子毛，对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，然后跟身边的朋友们多多推荐我们的君子萌，入股不亏。对，希望大家多刷弹幕，多评论，多互动。记得看，大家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